住址台湾人调皮小子。天皇陛下のために本堂人は軍人になれることはとっても光栄だ。你頭骨骨力啊！我是台湾人，不是日本人。看到这条望春风，和日本人改做安尼，那真正有人听到这条歌，走去做志愿兵，我罪过了大。先生，你现在要对我这么好？尊尊，你再好。周六晚上九点，歌谣风华初生就在公共电视。